由社团法人台南市观光协会申办108年度文化观光休闲产业从业人员的职前训练，加109年的后续扩充，开办职人手感的烘焙专班、餐饮加旅宿业基站管理人才的培训班、农产品的加工制作加礼品的包装行销等，日前完成结婚，并且举办联合的新歌展。邀请劳动力发展署分家人分署长刘邦栋、台南大湾东百货店长徐胜斌、甲观光协会理事长尤义峰共同出席启动仪式，并且为学员来加油打气。其实我们到在地里边走动，不是只有吃吃喝喝，我们来到一个有特色的地点。最重要的是，当地的导览解说人员可以能够将当地的地景风貌以及文化做一个非常精彩的说故事，让外地的人可以有滋有味的了解当地的文化风情所以今天的职训成果展，除了展现职训成果的成品。美食之外，那么我想我们也特别设计了说故事，让在地人跟我们外地的游客可以了解台南后站以及我们南宁的风采。真欢喜会当伫这个火车头后边远东大圆摆远东的大圆摆直接来举办着阮的成果展。这届总共有10档，包括这个手机摄影啦，娱乐啦，做蛋黄酥啦，咖啡啦，甲迄个是一寡泡菜、咸粿啦，这类的会当大家来做一个成果，互咱了解讲台南市观光协会对这个教育方面的能力相当的好，尤其咱这届。甲多啊分署长专程来遮，甲咱斗恭贺。咱这届的活动非常的成功。希望咱乡亲，恁若准做有想要学职业训练的话者，会当来咱观光协会报名。这届的新歌展有烘焙餐饮、饮料咖啡、美食桌游、甲导览的解说和手机摄影等。吸引未少的民众到场参与，透过展示、体验、解说等方式呈现。现场还有丰富趣味的生态种植的彩绘 DIY， 让民众来接触大自然，以及蛋黄酥的制作体验 DIY 等，吸引真侪亲子共同参加。台南新闻林跟采访报道。